价值300多万的兰博基尼小牛，在出了一次大事故后，被科尼花了3万美刀买了下来。他要将这辆车翻新出来，看看最后能赚多少马内。从视频里展示的情况来看，这辆车的成色还算可以，受损的情况相对较轻，但就是露天放置太久了，内部的线路应该老化很严重。简单的查看了车况之后，科尼就把车子拉了回去。在开始正式修复之前，他要先把车子清洗一下。要我说，科尼着实是有点草率了。万一车子的线路出了问题，这样和水直接接触，很可能会导致车子无法启动，或者出现线路被烧坏的问题。他算是我见过最莽撞的修车师傅了。不过好在目前看来一切正常。经过一晚上的休整后，科尼将自己的表弟邀请过来，两人要共同修复这辆超跑。从视频里展示的情况来看，这辆车的受损并不严重，似乎只有保险杠破碎，右侧的车轮被撞掉了而已。至于车子是否能正常启动，目前我们还不得而知。接下来两人的目标是先把坏掉的车身套件拆掉，由于前端损坏并不算太严重，所以这里很快就被清空，内部的车架也完全暴露出来。接着两人断开上面的管道，将散热器里的冷却液都排出来。现在前端的所有零件都被拆下，整齐的放在屋子的角落。当然这只是一个开始，因为内部的情况也不容乐观。这辆车之前长期停放在室外，饱受着风吹日晒，所以内饰的情况非常糟糕。而且从之前的镜头里我们也能看出，安全气囊早已爆开。为了解决这些问题，兄弟二人分工合作，马不停蹄，快速的取出了一侧的座椅，扩大了自己的工作空间。这时我们就能清晰的看到，由于安全气囊的爆开，将前端的大部分地方都撑开了，所以很多的零件都需要换掉。另外内部过于脏乱，为了彻底解决这个问题，表弟索性直接将地毯揭开，到时候直接换上一个新的。此刻兄弟二人简直就是手忙脚乱。经过好一番折腾，中控台的内饰板总算是被拆掉，里面密密麻麻的零件也展现出来。看到这里我感觉有点奇怪，之前看康纳拆安全气囊的时候好像并没有这么麻烦，只是将坏掉的地方拆开，然后换了一个全新的气囊模组而已。科尼兄弟俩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了？不过现在说什么也都晚了。此刻拆掉的零件正整整齐齐地摆放在地上，虽然大部分都完好无损，但表面产生了很多霉斑，要想完全清除需要大量的精力。科尼简单的查看了一下后，就打开了车门。现在车内变得空荡荡的，看起来反而比之前要干净。这时他突然注意到了一个点，那就是在副驾驶的角落竟然出现了一个很大的漏洞，看来车子的事故严重性远超想象。好在破裂处的材质并不是碳纤维，只是普通的铝合金，这样修复起来价格不会太高。接下来科尼想把车子的软顶拆掉，原本这是一件很轻松的事，但由于车子目前无法发动，而且用来转动软顶的角轮螺丝扭曲，导致螺丝刀无法发挥作用。如果要强行破拆的话，这样虽然可以成功，但容易伤害到车子。在一系列综合考量之下，他最终决定舍近求远，从车子的尾部入手，先把后面和发动机连接的零件拆掉，这样会方便得到后发动机盖。这时科尼突然发现一个细节，那就是发动机的气缸盖竟然是金色的，这着实是一个惊喜了。经过大概半个小时的忙活，后面的机盖总算是取出了。不过这时又出现了意外，那就是软顶依旧无法拆掉。这属于是科尼预判失误了，因为他之前认为那个固定软顶的角轮是和机盖连接在一起的，拆掉机盖后自然可以很轻松的得到软顶。但当他把机盖拿掉后，却发现角轮是和下面的零件相连接，这意味着科尼需要拆掉更多东西。无奈他只好重新拿上工具，开始自己的打螺丝之旅。虽然这只是一个金属挡板，但当科尼将其完全拆掉后，竟然得到了半包的螺丝。看来超跑的做工真不是吹的。现在软顶的底座已经完全暴露出来。这时科尼发现了一个让人崩溃的问题，那就是上面所有的螺丝是被牢固的焊接住的。为了解决这些螺丝，他只好用楔子一点点的凿，将焊缝全部凿开，再借助一些电动工具，最后总算是完成了拆除。与此同时，在车子的另一端，科尼的弟弟正着手将轮胎拆掉。之前我们也提到过，这个轮胎的受损比较严重，被撞的直接内陷进去，而且这个轮毂的构造比较特殊，在正中间有一个类似凸轮的凸起，需要借助专用的接头。好在最后科尼买到了一个二手的，弟弟将接头和转机连接，然后一同操作之下取出了中间的零件，轮毂也总算是被拆了下来。这时我们也可以看到，轮毂的情况非常糟糕，内部完全扭曲在一起，已经不具备了修复的价值，看来还需要买一套新的。另外在轮舱的内部，里面的摆臂也被撞弯，让科尼感到震惊的是，摆臂上竟然还有焊接的痕迹，看来这辆车之前已经修复过一次了。不过很显然修复的水平很一般，只是很草率的把零件固定了上去。另外在拆掉软顶的问题上，科尼这边可谓是困难重重，虽然外部零件都被剥离掉了，但从结构上来看的话，仍需要对车体进行调整。听到兰博基尼这性感的声浪，兄弟二人高兴地大叫起来。就在不久前，他们还在发愁到底该怎么把顶棚给拆掉。为了彻底弄清楚软顶的构造，科尼先将前面的线路连接起来，然后把控制顶部的传感器插入到相应的位置。没想到这次终于出现了奇迹，首先是后面的发动机盖自动打开了。看到这里，有朋友可能好奇，之前不是已经把这部分拆掉了吗？为什么现在又恢复正常了？其实当科尼将后面全部拆掉之后，发现依旧无法拆除软顶，为了不影响正常的功能，他就又给装了回去。不过这次顶部虽然有了反应，但是并不太顺畅。如果是正常情况的话，在后面的机盖打开之后，顶部的棚也是会缩回去的。很显然这辆车的棚是坏的，需要靠科尼手动才能收回去。不管怎么说，现在顶部算是彻底打开了。
他和表弟一起要将车内的金属杆拆掉。由于这部分连接着整个靠背，作业空间十分狭小，所以操作起来有些困难，需要用木板垫在底部，在中间隔出一个缝隙。这时弟弟瞅准时机，快速的将内部的螺丝拧了下来，一根软顶支柱就被拆掉了。车上一共2根这样的支柱，很快都被科尼拿了下来。现在这个软顶总算是找到了问题所在，他将这2根柱子送到了一个专业的修理厂，让那边的工作人员帮忙修复。在等待的同时，科尼又拿出了一个小零件。从视频里展示的情况来看，这应该是一个安全装置。当中间的按钮被推出去后，车轮就可以正常转动，但当你把它压下来后，所有的齿轮咬合在一起，车轮也就无法继续工作。不过具体这部分叫什么名字，狼叔还真是不知道。对此有所了解的小伙伴，可以在评论区科普一下。此刻之前送去修复的2根立柱已经完好无损的送了回来，接下来2兄弟的目标是把所有的零件都装回去。这次的工作可就比较困难了。所谓拆车容易装车难，这和我们玩积木是一个道理。当你在组装的时候，需要看着图纸一步一步的慢慢来，生怕错过其中一个步骤，但拆车的时候就很轻松。兄弟2人也是绞尽了脑汁，生怕将零件错装或者少装。好在科尼是一个比较细心的小伙子，他对之前的过程有详细的记录。2人按照相应的步骤，快速的将螺丝都打了上去。经过将近2个小时的忙活，顶棚总算是装了上去。接下来是后面的引擎盖，这里没有那么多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只有2个不相干的塑料板子，所以很快就安装完成了。随着最后引擎盖的到位，2人小心翼翼地合上盖子，这辆车的敞篷部分就修好了。当然这还没完，因为从视频里展示的情况来看，尾部的车身套件缝隙很大，这说明内部可能存在问题。不过这辆兰博基尼的后半部分并没有受到撞击，科尼推测应该是里面支架的角度问题。他拿着螺丝刀慢慢调整，直到找出一个合适的角度，2人才把最后一个盖子合上。现在车子的功能几乎恢复了正常，但大家可不要忘了，这辆兰博基尼的右前轮舱有一个漏洞，而且摆臂等零件还是扭曲的，另外还有焊接的痕迹，这意味着前端仍需要大量的修复。于是2人将其转移到了其他仓库，并且拆掉了前端所有的套件。原本我还以为这次的工作很容易就能完成，但没想到工作量竟然这么大。接着科尼走到了一堆包裹前，将里面的转轴取了出来，这是一套完整的转向系统，和车前的2个车轮是连接在一起的，这就意味着他们需要把右边车轮也拆掉，包括里面的悬挂。为了保证翻新进度，科尼和弟弟兵分2路，他去对转向系统做初步处理，弟弟则钻到车子下面，将原本扭曲的转向轴拆除。经过将近3个小时的忙活，所有的工作就基本准备就绪。科尼将新旧2个转向轴放在一起对比，这2个其实没什么区别，只是旧的转向轴少了一部分，这缺失的一部分用钱是买不到的，要买的话只能是成套买，所以科尼也是没有办法。接着2人开始麻利的安装，由于作业空间实在是太小，导致他们的进展非常缓慢，好在最后还是成功了。下面就可以开始收尾工作。科尼在弟弟的帮助下，很快将新悬挂装了上去，现在车子已经没什么问题，接下来就可以处理车身套件了。科尼对新买来的板件进行初步打磨，然后给表面来了一层密封剂，等到风干之后，又喷上了一层蓝漆。要我说，这个配色实在是不好看，原本那么帅气的一辆超跑，喷上了塑料感满满的蓝色车漆，看起来非常廉价。大家要想给自己的兰博基尼换颜色的话，可千万不要选这个蓝色，哪怕弄一个纯黑色也比这个强。不过科尼似乎并不在意这些，他对自己的效率挺满意。现在零件基本上都装了上去，随着前保险杠的就位，这辆跑车也算是逐渐活了过来。接下来就该统一颜色了，他和弟弟一个在打磨车身，另一个去打磨前保险杠。总的来说进度非常快，一切准备就绪之后，科尼先给表面喷上一层密封剂，接着就是塑料感满满的蓝色车漆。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个颜色怎么样？你们认为究竟该选择什么颜色才配得上兰博基尼的气质呢？等车身板件全部风干之后，兄弟2人将其全部装了上去，车子几乎就恢复正常了。2人此刻正在激情试车，听到这刺激的声浪，他们高兴得无法自拔。当然视频到这里并没有结束，科尼把车子放到仪器上，对数据进行检测，发现很多地方的角度都不标准，显示屏上一片飘红。他耐心地进行调整，一点点地纠正数据，终于是皇天不负有心人，屏幕上的数据全部变成了绿色，而这辆兰博基尼总算完成了。